才光照伫暗暝的天。报仇的人对天使听起了大欢喜的消息，因为今仔日是大变的城，已经为着恁生一个拯救者，就是主基督。 这个天使离开因上天的时，各样的三角讲，当咱来去贝利恒看所正的事，就是主所报咱知的，就紧紧去找到玛利亚甲约瑟，佮看见婴仔困伫马槽里。 来，
咱只是请注意的小朋友来到头前，咱就祝福伊个。咱三甲来感谢，听世间人甚至将独生献价送予世间人的上帝。愿日之时，恳求你用这种疼，平平喜乐伫遮的主义儿同好先成就，帮助伊一生中间有你圣神的同在，伊的身心灵平平得到发展，成做一个应神益人的人。愿恳求你听阮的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三甲来重受上帝话。看圣经马太福音第1章18、19、25节。新约圣经马太福音第1章18到25节。新约圣经第1本马太福音第1章18到25节。咱三个人领受上帝话，耶稣基督的出世记伫下底。伊的老母玛利亚已经做约瑟定着，还未娶过门，就对圣神有信任。伊的丈夫约瑟是义的人，毋爱显然办伊，按说要暗钱过亲。在想的时，有主的天使伫因的面目中出现，讲：大庇的父的约瑟啊，无得惊，着带你的某玛利亚过门。因为伊所怀疑的是对圣神，21节，伊要生囝，伊就叫伊的名做耶稣，因为伊要救伊的百姓，脱出因的罪恶。这事拢正是要应验主托先知所讲的，讲：你看，在媳妇要怀孕生囝，人要叫伊的名做以马内利，翻译就是上帝甲咱伫地。约瑟困醒起来，照主的天使所命令去行，带伊的某过门，无甲伊同房，到伊生囝，就叫伊的名做耶稣。愿上帝话加做咱的帮赞。咱今日张牧师要为咱来证道，伊的题目是耶稣生日快乐。同样这大家平安。每一个人拢有一个生日，咱若无生日，咱今仔日就袂通坐伫这所在。生日代表咱一个人生命开始，咱对生日迄一天，咱开始有一个生命。昨昏我有接受到一份礼物，这个礼物是一个满月油饭加冰糕，是咱的期先姊妹的。弟弟张义林，加着伊的夫人叶怡婷姊妹因所生的一个满月的婴仔。这个张义婷过去张义婷兄弟过去伫咱中间常常甲咱翕相吼，所以咱特别伊生囝的时阵，咱到伫这个月子中心去看伊，看到这个婴仔非常平安，非常安详伫即个月子中心的即个育婴房内底，我嘛想去到伫过去咱的千恩出世的时阵，嘛伫月子中心咱去到伫迄个所在来看即个新出世的婴仔。即个千恩即摆已经遮大汉啦，总是当初时出世迄一天，迄个开始有即个生日，开始有即个生命迄一天，犹原值得咱纪念。咱今仔日伫即个所在。要庆祝圣诞节，有一摆我伫一个聚会中间问讲，咱圣诞节是咧庆祝啥物人的生日啊？有一寡小朋友就紧举手，我就讲安尼，你请你问你啥物人的生日？伊足大声就甲我讲，圣诞老公公，圣诞老公公的生日，敢是？我想咱知影。圣诞节毋是咧庆祝圣诞老公公，是咧庆祝耶稣的生日。
圣诞节是关于一个人的出世，或者讲是一个生命的开始。就是这个人的出世非常的特别，因为有愈来愈侪人咧家庆祝。上时毋也是讲一个生日，已经成做一个节日，所以咱称作是圣诞节。毋也是成做一个大家庆祝的节日，毋也是基督徒咧庆祝，差不多全世界大家所在拢咧庆祝。伊毋也是一个节日，伊成做一个神圣的节日。因为伫即个节日中间，咱称作是圣诞节，因为即个节日甲着上帝有关。美国科学家叫做 Stephen， 伊甲着咱即马即个电脑即个搜寻引擎介出名的 Google， 的一个工程师叫做 Charles， 即两人合作，一个是社会学家，一个是电脑的专家，因两个合作做一项事，因要调查。他通过这个 Google， 这个搜寻引擎，伫找讲到底即马全世界中间，啥物人的名介受到欢迎，啥物人介注意这个名，所以因找出10个人，其中有包括莎士比亚，嘛有包括拿破仑，嘛有包括这个中国足出名遮的成吉思汗，这是第一名。互恁着啥物人？耶稣。伫所有人中间，伫遮个超吹的名中间，第一名就是耶稣。耶稣正做咱现主时21世纪用介新的电脑所调查资料中间，介受着人注意，介受着人关心，上时介受着人感觉，甲伊的生命有意义的一个名。圣经无甲咱讲，耶稣是出世伫12月2号，所以伫咱咧庆祝12月2号的时阵，有诶教会因是伫旧历年1月初6来咧庆祝。可是无论是12月2号，也是1月初6，要紧诶，毋是倒一天，要紧诶是讲耶稣确实有出世伫即个世界。确实耶稣若无出世，那咧就无所谓生日，总是耶稣有出世。特别到有一日，圣经无明确甲咱讲到底是做一天，总是咱选择12月2号，伫即个所在来庆祝，已经成做咱全世界无论基督徒也毋是基督徒，共同伫即个所在咧庆祝的一个节日。所以当咱咧庆祝即个节日时阵，咱今仔日通过马太福音书即段经文，咱来思考到底耶稣即个节日伊的意义伫倒位。咱有收到圣诞卡片。咱拍算嘛有收到圣诞礼物，总是即个圣诞的意义伫倒落，值得咱通过即段经文中间来学习，伫即个所在来敲找。伫即段经文中间有3项，咱特别该注意。第一，耶稣的出世，甲着先知的预言有关的。第二，耶稣的出世，甲着咱的生命有关的。第三，耶稣的出世，甲着圣神有关的。然后，即个圣神也要甲咱有关的。第一点，耶稣的出世，毋是突然间出世，耶稣的出世是伫600几年前，伫先知的言论中间，伫先知的预言将来要发生的代志中间，已经记载。圣经中间记载关于耶稣出世非常侪的经文，就是其中介侪是出现伫以赛亚先知。以赛亚先知对第7章一直到第9章，拢总有30个经文，特别提及到伫关于耶稣基督将来出世的代志。第7章的第14节安尼讲，的确有一个17女要怀孕生囝，要甲伊号名叫做以马内利。的确有17女要怀孕生囝，要甲伊号名叫做以马内利。伫第8章的第7节到第8节，伫即个所在安尼讲，以马内利啊，伊要踢开伊的室来搬过你所有的地，搁一摆出现即个以马内利。然后第9章的第6节到第7节，是咱今仔日在启用的时阵所讲的，免有一个婴仔
要为着咱来出世，有一个囝要赏赐予咱，伊要负担国政，伊的名要称作奇妙的魔术，全能的上帝永远伫地被和平的灵魂。当即段三大经文中间，拢共同提起到讲述，有一个婴仔为着恁来出世，有一个囝要赏赐予恁，然后伊要成做一个记号，伊的名要称作是以马内利。当咱今仔日所读即段经文，马太福音书即个作者，当伊咧想耶稣基督的出世到底是啥物款意义的时阵，伊怎讲述？耶稣毋是自然而然忽然间出世，耶稣伊出世，伫旧约700年前的先知已经有言这项代志。有言这项代志，换一句讲，耶稣的出世是一个上帝的计划。上帝有准备一个计划，这个计划到伫时间满足的时阵，就要来做。所以，这三段经文拢非常清楚提起到婴仔，提起到一个囝，然后提起到伫以马内利。如果咱若倒去到伫以赛亚先知，伊咧写这张回信，伊咧写以赛亚先知这本册的时阵，当初时的背景，咱会通发现一项。就是当初时，犹太人伊是伫国家非常危险的时阵。咱知犹太国对所罗门王了后，分做两边，北边叫做以色列，南边叫做犹大，都是这兄弟仔的冤家。所以北国这个以色列，甲着搁较北边的一个国家叫做阿兰国，咱今仔日叙利亚，咱知影这个国际上有一个叫做 ISIS， 这就是叙利亚。就是当初是迄个阿兰国的所在，当即个以色列甲阿兰国因联合起来，要来攻打南边的犹大。所以当初是即个南国的即个犹大的王亚哈斯王非常的紧张。先知是即个时阵来讲预言，伊讲你毋免惊，你毋免惊，上帝要互你一个记号，上帝要互你看见有一个囝。在室女生一个囝，这个囝要家号名叫做以马内利。然后继续讲，这个囡仔伊还无度分别伊的正手倒手，伊还无度分别什么是好，什么是歹进程。这两个要来攻击你的国家已经无去啊。换一句讲，这两个国家你根本就无需要惊伊，上帝会保守你。总是这个亚哈斯王无信心，这个亚哈斯王伊想讲啊，我要找埃及来给我帮衬，我要找其他人帮衬，就是无要找上帝帮衬。所以先知佫继续讲，因为你无超找上帝互你的帮衬甲拯救，所以这个北边这个亚述帝国，毋定是要将原本阿兰国甲着以色列国灭掉，同时亚述帝国的势力也要进到伫你的国土内底，这是咱伫第8章所读到的。以马内利啊，这条大河的水要满过伫所有你的田地。换一句讲，这个亚哈斯王伫当初时惊吓，总是无超找上帝帮衬，上帝无一个记号要甲伊讲，你若我靠我伫这个所在，你就免惊吓，总是伊犹原无选择来我靠上。就是先知的目睭，毋是干那看伫当初时即个历史的处境。先知诚做先知，就是伊会通对历史的事件中间看到超越伫历史以上即款永远的价值。所以伫第9节，即个先知佫继续讲，有一个婴仔要为着恁出世，有一个囝要赏赐恁。亚哈斯王无法度当顶即款的政权，亚哈斯王无法度带来真正的和平。总是上帝为着恁备办一个王，这个王伊要亲像一个婴仔出世，伊要亲像一个囝来赏赐予恁，伊的名要成做奇妙魔术。伊就是全能的上帝本身，伊是永远伫地爸，伊甲爸原做就是一体，然后伊要带来真正的和平，所以请伊成做和平的灵魂。马太福音书的作者，伊咧看耶稣基督。伊的出世的意义，对即个历史，对先知伫历史处境中间，伫即个所在所得到的一个记号，以马内利。
换句话讲，咱今仔日庆祝耶稣出世的时阵，咱通过马太福音书，这个福音书的作者会所记载，两节是书要传播咱的信息，咱就安怎了解耶稣基督出世？伊的名叫做以马内利，以马内利，这个字是一个翻译，伊是对希伯来文三个字合做伙，第一个字就是上帝，第二个就是咱。第三字就是以马，就是同在意思。我即话讲，以马内利一句话意思就是讲，上帝要教咱同在。咱人生中间，难免会拄到危急的时阵；咱人生中间，难免有拄到危险的时阵，就是包括一个社会，包括一个国家。嘛有拄到危险的时阵，我相信咱伫报纸、伫新闻，拢看到最近伫巴基斯坦所发生这样代志，互咱感觉不可思议。啥事已经进入到21世纪，即款的代志才会发生。就是巴基斯坦有一个国中，这个国中因为收女学生。所以有一寡遮个极端的伊斯兰的教徒，因无法度接受这样代志，因认为讲女性无应该受到教育，所以有几个牧徒入去到伫学校的所在，将遐个女性10几岁，有诶甚至还未10岁，安尼甲因扫射，拢总164个当场来死去。兄弟姊妹，这毋是过去的代志，这毋是3000年前的代志，这毋是2000年前的代志，这毋是1000年前的代志，这是现今伫咱的社会中间发生的代志。你我都想象，你去学校读册，你我都想象，你做一个老爸老母，将你的囡仔送去到学校读册的时阵，学校甲你通知，你的囡仔已经互人担心，敢若为着读册，为着受教育。因来丧失因的生命。这个世间还佫有无和平？这个世间还佫有侪灾害？这个世间甚至有侪的战争？这个世间还佫有侪对着咱的生命威胁？以赛亚先知当初时所看到耶稣出世的意义，就是伫即款的危险中间，上帝给咱一个记号，这个记号是一个生命记号。还佫有啥物款的记号会当亲像一个婴仔出世，代表生命，所以用婴仔出世伫即个所在来代表生命来临，生命临在，生命出现。然后即个记号，以赛亚先知家称做，人要称伊的名叫做以马内利，上帝要甲咱三角伫伫危险的中间，伫危急的中间。伫所有的威胁中间，上帝予咱一个记号，上帝予咱一个应允，以马内利，上帝要甲你三角伫咧。你爱超找的帮助是对上帝，你爱超找的拯救是对上帝。整个以赛亚先知当初时所拄着这个历史处境，讲，阮的国家，阮的人民要安怎伫即款的危险中间，通超找着拯救，通超找着平安。先知讲。上帝要家己本身，予你一个记号，以马内利。但兄弟姊妹，马太福音书的作者，伊看出耶稣基督就是这个先知以赛亚所预言，上帝所要赏赐予咱迄个婴仔，上帝所要赏赐予咱迄个囝，伊成做一个记号，以马内利的记号。所以当你看到耶稣的时阵，当你思考耶稣的时阵，当你庆祝圣诞的时阵。你有感受到上帝通过耶稣基督，予你一个应允，伊要甲你相合伫咧，伊要甲咱相合伫咧。若无，咱庆祝圣诞会失去伊的意义；若无，咱收到圣诞卡片，咱是甲朋友甲咱问候，无真正体会到这个圣诞上帝予你即款的祝福。这是第一项。当咱咧庆祝圣诞节的时阵，请会记住。上帝予咱一个记号，以马内利的记号。这个记号你刻牢伫你的心，
那呢，伫你人生中间，无论拄着什么款的处境，即个要成做你平安的源头。第二，耶稣的诞生，佮甲一项物件有关，这物件就是拯救。耶稣即个名非常的特别。旧约圣经中间有一个人的名甲耶稣是同款，就是约书亚。约书亚是希伯来文，耶稣即个名来翻做希腊文了后，称作是耶稣，所以伊的名意思是同款。即个耶稣的名，咱看伫即段记载中间，你讲到一个婴仔出世了后，爱甲伊号一个名，即个名袂当黑白号，即个名爱甲伊号好正确，因为即个名会当代表伊存在意义，伊来到即个世间的意义。过去伫日本有一对父母，甲囡仔生落来了后，讲要去号名，即个户政事务所看无即个名吼。讲啊，这个名较会使是叫来退掉。你敢知影号啥物名？号撒旦，将家己的囝号名号做撒旦。名袂当黑白号，名有代表咱一个人伊的人格，咱这个人伊的存在意义。当耶稣要出世的时阵，即个上帝使者甲伊的老爸交代了非常清楚。当即个囡仔出世了后，你该甲伊号一个名，因为即个名要军队一世人，即个名无尾要成做一个奇妙的名，你该甲伊号名叫做耶稣。谁啊号名叫做耶稣？下面有一个解释，因为伊要将伊的百姓对罪恶中间拯救出来。以赛亚先知所看到的是当初是即个民族的拯救。当时马太福音书伫即个所在所看到的，耶稣所带予咱的，毋仅是干那犹太人因的拯救，伊是全体人类的一个拯救。耶稣要将所有的人，伊的百姓对罪恶中间伫即个所在拯救出来。耶稣若对咱有意义，就是因为耶稣会通将咱对罪恶中间拯救出来。若是耶稣无法度将你对罪恶中间拯救出来，耶稣对你来讲无意义。耶稣出世，伊所要行的讲事，就是要将你对罪恶中间拯救出来。所以这个名叫做耶稣，就是耶和华的拯救，上帝的拯救，介深定的一个拯救，介彻底的一个拯救，就是将咱对罪的关系中间，甲咱拯救出来。昨咱的助理学生甲老师有演一个剧，我本来是讲因礼拜日要演，毋知较顶下当演无？若较顶下演无，就甲演一个嘛袂歹。所演的剧，就是讲毋通去磕着，毋通去摸着，毋通去磕着啥物货，毋通去摸着啥物货。当你磕着这物件，当你摸着这物件时阵，你的性命会拄着真大危险。你若摸着毒品，那你的性命会真危险。你若开始食毒，毋但是你开始悲惨，你的家庭嘛开始咧悲惨。还佫食物件比这个毒品佫较严重的，就是罪。罪是一种的关系。当人一个犯罪了后，毋是单无罪无代志啊。当你犯这个罪了后，这个罪的关系就进入到你的生命内底。除非你得到赦免，除非你得到拯救，若无这个罪会跟对你一世人。这个罪是一个power，是一个关系，是一个力量，是你无法度赢过这种力量。咱的生命中间，你敢有即款的经验？咱有犯过某一种的罪，这个罪就跟对着你，你想要甲伊撇开，你想要夺舍伊，总是伊继续跟对着你，因为已经进入到伫你生命的存在内底。罪是一种灵性的力量，罪是深定到伫你的人生该深定的所在，甲你的存在同在所在。所以人若无对这个罪中间得到讨伐，无对罪中间得到拯救，
那呢伊的生命永远活伫罪中间。保罗先生讲，犯罪人就成做罪的奴仆，成做罪的奴仆就是讲你无法度，伊要叫你做啥物话，你就做啥物。你明明讲我无爱做，总是伊就催逼你去做，除非有一个气力会通将你对这个罪的关系中间拯救出来。耶稣对着咱的意义，圣诞节对着咱的意义，就是上帝通过这个出世的婴仔，新的生命伫这个所在要甲咱讲，新的生命是有可能的。这个互罪所束缚，这个旧的生命会通过去。上帝通伫耶稣基督内面小出咱一个新的生命。这个新的生命是无活伫罪中间的。这个新的生命就是你犯罪了，你会通得到赦免，上是会通帮助你赢过这个罪的关系。所以这段经文非常清楚，就改号名叫做耶稣，因为伊要将伊的百姓对罪恶中间拯救出来。咱姊妹，耶稣的意义就是拯救。对你来讲，伊就是会通将你伫罪的关系中间讨放出来，这种的困难。谁人耶稣会通做这款的代志？庄仔都袂通做，别人袂通做，世间遮尔侪人袂通做，总是耶稣会通做。圣经甲咱讲这个秘密，马太福音书伫这个所在咧讲着耶稣出世的时阵，伊咧讲的是一个秘密，是一个奥妙。这个奥妙是关于上帝的奥妙。上帝安怎拯救人？上帝的拯救的计划安怎实现伫人的中间？所以这段经文解起头的时阵，你讲到约瑟，伊是大卫的子孙，就是这个约瑟娶一个某订婚啊。这犹太人当时是咧结婚，甲咱同款，就是先订婚。咱即摆有一个亲人要订婚啊，订婚了后才来结婚。这订婚的期间内底，会通称伊做我的未婚妻，也会通称做我的某。总是这订婚过程中间，这个约瑟发生这样代志。伊讲：我的某我都无甲伊同房，是安那有心？这个约瑟伊本身是一个义人。当初时，若是一个未婚夫，伊看起伊的未婚妻发生这款的代志时，伊的做法有两种。一种的做法就是讲，伊非常的生气。然后将这个妇人人，就是伊未婚妻，家抓去公众的场合内底，讲这个人甲我订婚啊，总是伊有心，毋是我的。那呢，证人就通用石头伫这个所在甲伊定死。另外一种方法，就是讲我私底下来讲我这个婚约我无爱举行。犹太人有一款的惯例，会通写休书。休书就是讲，我甲你离缘啊啦，你毋是我的某，你无我甲你中间无关联啦。约瑟当初时所选择的就是第二个，因为伊感觉我无应该无了解所有情形下面这个所在，互一个我所原本介意的一个妇人人，拄着一款遮尔大的痛苦。所以圣经讲，伊是一个义人，伊无爱公开伫这个所在办伊。所以伫这个所在，就暗情中间要甲伊废掉，拢是伊得到一个启示。这个启示是讲，这个婴仔，毋是干甲玛利亚有关的，这个婴仔甲圣神有关。马太福音书伫这个所在，实际上是要甲咱讲常事。咱若读创世纪，咱拢知影常事。上帝创造天地万物的时阵，是根据这种的观念。这个观念叫做圣神。圣神是上帝创造的气力。马太福音书伫这个所在讲，这个婴仔甲着圣神有关联，是这个所在是要宣告一项事。上帝要开始一种新的创造，对着人一种新的创造。伫旧约圣经中间，上帝创造亚当所做的描写是讲，上帝对土内底造一个人。然后伊原本是土尔，总是会通成做一个人，是因为上帝对伊分一口气，这口气就是上帝的心。所以人的存在，除了咱肉体，咱属于这个土的肉体以外，是因为有上帝的神踮伫咱中间，所以咱有精神，咱有心灵，会通构成咱的生命。
这是上帝所分一口气，这个神甲咱用土所做即款的肉体，甲连做伙时阵，常常是咱顺服伫咱土的器具，加做血气自然的生命。所以上帝的神踮伫咱内底，总是伊敢若亲像互伊屈金伫咱的肉体内底，袂通发挥伊的气力。就是上帝伫耶稣基督内面开始种新的创造。这个创造是讲，这个婴仔伊的生命是对圣神的，咱称作是道成肉身。上帝的神通过人的生命，通过玛利亚的腹肚，伫这个所在来成做一个有血有肉的人。耶稣总是伊的生命是对圣神的。这个生命虽往伫肉体内底，总是这个肉体，毋是较赢伫圣神的气力，是圣神完全来掌管这个肉体的生命。咱若读福音书内面所记载，耶稣所有记载伊的故事中间，有一个足清楚的记载，就是耶稣一生所做的代志，有圣神介绍。换一句讲，耶稣伫这个所在，互咱看见第三意义，就是种新的生命有可能。什么款新的生命？咱的过去的生命是上帝神踮伫咱内底，总是互咱外在血气的生命、肉体的生命较赢。所以敢若有存在，有时阵敢若无存在，袂通发挥力量。就是通过耶稣有种新的生命有可能，就是圣神成做伊生命真实的开来。你所做的任何一项代志，你所经历的每一项代志，会通有圣神教你。同齐伫地即款的开来，兄弟姊妹，咱今仔日伫这个所在庆祝圣诞节，我真是希望咱解无通过这段经文，咱知影三项代志。当然，圣诞节的意义，咱会通对马太福音书第2章，会通对路加福音书第1章、第2章，佫讲非常的侪。就是今仔日对马太福音书第1章18节到25节，我咱所有兄弟姊妹解无知影这三项代志。圣诞节是一个记号，上帝要甲咱三角地的记号。圣诞节是一个记号，是一个应允。耶稣应允咱，要将咱对所有的罪，互咱得到讨伐。圣诞节第三个意义，就是一个新的生命是有可能。圣神赢过你肉体的生命，圣神的生命。换过你肉体的生命，互你活的是上帝的圣神所带领、所祝福的一个生命。我咱通过马太福音书这段经文，咱咧庆祝圣诞的时阵，咱会通沉思，会通了解，通过这段经文，要互人宝贵圣诞节的意义，请咱同心来祈祷。天父，阮的上帝。你伫宇宙中间有你的计划，你若是毋是有计划上帝，我袂通了解宇宙是安尼遮尔奥妙，遮尔侪星神，遮尔侪运行，天文的道理，物理的道理，阮的生命遮尔奇妙，若毋是有一个奇妙的上帝来成就遮一切。我袂通了解，上帝，你疼阮到即款的地步，你为着阮的生命有你的计划。其中一个甲阮特别有关联的，就是你互你的囝，上帝的囝，诚做人的囝，出世伫阮的中间，活伫阮的中间，甲阮三角地地。上帝的囝，诚做人的囝，这个计划就是要互人的囝。会通诚做上帝的囝，原本拢是人的囝，阮用阮的父母生阮，将自然的生命小赐阮，这是上帝你的计划，毋也是安尼？你的计划毋也是互阮会当拄着自然的生命、肉体的生命，诚做人的囝，你爱阮诚做上帝的囝，通过阮的主耶稣基督，道成肉身到伫阮中间。上帝，你咧行你的计划，也我愿意在座每一位拢面对你的计划，上是欢喜回应讲：主啊，
我愿意有份伫你的计划中间。我愿意原本是人的囝，总是欢喜成做上帝的囝。我愿意通过耶稣基督，通经验到以马内利的欢喜，就是上帝你甲我基地的欢喜。我愿意通过耶稣基督，去经验到你的应允，就是你应允，你要将阮对所有罪中间得个讨伐，互阮会通个人对迄个束缚阮的罪，通得个讨伐。当阮呼叫你的名，当阮呼叫耶稣救阮的时阵，互阮经验到你带互阮的真理，也阮经验到你的圣神开始感动阮，踮伫阮内底，改变阮的生命，互阮经验到上新的可能，毋是永远拢降服伫肉体的罪恶，是上帝你的圣神较赢的气力，伫阮的生命中间来显现。祝互阮伫今年圣诞节中间，阮真正看到即个记号，以马内利的记号，拯救的记号，圣神气力的记号。阮用即款的缘故，阮今年的圣诞节，阮感觉真正有意义。感恩祈祷，靠耶稣基督的圣名。这嘛对，嘛你生伊的任何都是咱的上帝。